爷爷，听说您养了57年的珍珠，57年想专注一件事情很不容易吧？一颗一颗来嘛，毕竟世界上没有两颗一样的珍珠。这些珍珠看起来相似，其实大不同。它们来自不同的蚌体，但都在时间里，有着各自的生长、水温、水质、水深、气味的差异，养出了每颗珍珠的独特之处。一颗一颗来，是为每颗珍珠找到更精准的养育之道。那养就是需要看见个体的不同，造物千变一律，养物各循其道。养珍珠是这样，养白更是这样，毕竟世界上没有两颗一样的珍珠，也没有两个一样的人。确实，皮肤类型有很多种，是否敏感、油性还是干性，我们叫分肤而养，肤质的需求不同，养白配方也就不同。人人都想要适合自己的配方，但中国十多亿人，美白的配方应该不止一种。每个消费者都是一个个真实的不同的人。我希望欧斯曼能做更多针对个人不同肤质的美白需求，给出更多更精准的产品，十样百样，甚至成千上万样。感觉又是一件要做很多年的事。也没什么，就是人的一件事，然后用一辈子做好它。如果这件事很难呢？那就一步一步慢慢来。